六长照专线，或至卫福部长照专区查询。大家好，我是指挥中心社区防疫组副组长杨静辉。自身健康管理的民众要注意几项代志：第一，避免出入人多的所在；第二，若不是真紧急的医疗或是检查，请延后安排；第三，出门前一定要一直挂好嘴安；第四，要过来洗手，也要注意家属的礼节；第五，每检查拢要量体温。若有发烧、鼻无味、毋知影兼食、歹巴肚、气管的症头，也是身体无爽快，请挂好嘴安，赶紧去看医生。要去看医生时，嘛毋通坐大众运输，嘛爱主动说明甲啥物人做伙，最近去做佚佗，做啥物行业，身边有啥物人甲你有相共的症头。感谢你配合防疫，做伙守护社区的安全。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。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印料华尔街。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收看印料华尔街。那今天指数的部分呢，大涨，对不对？涨了多少？涨了239点，快240点哦。你回想一下昨天的心情，跟今天的感觉，是不是差很多？所以昨天在大跌的时候，我在跟各位说什么东西？我相信哦，你们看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我说香港政府调高它的印花税，这个台北股市会遭殃，我觉得这个逻辑是怪怪的。所以昨天很多人问我说，老师啊，这个是不是结构性的改变？我相信我的答案很明白，哦，你也看得懂，对不对？我说这个绝对不是结构性的改变，我说今天算是白跌了，对吧？我说明天就会涨回来了，但我说白跌也不算坏，因为呢它反而可以利用这个利空让筹码沉淀一下啊，那 更加有利于后面的一个攻势嘛。这一波我跟各位讲，你不要去想太多，这个你要听鲍尔的话，懂我意思吗？你要多听鲍尔的话啊，其他做空的老师啊，你听听就好了，你多听这个联准会主席他在讲什么，你多去看他，其他的你少看。他如果跟你讲啊，我现在准备开始升息了，那你股票赶快卖，你不用等我跟你讲卖，你赶快卖一卖就对了啊。他如果跟你讲说我现在经济复苏需要很多的资金支持，我不可能去升息嘛，我不可能去紧缩资金嘛，那股票市场就是会涨，很多金融商品都就是会涨。你说马斯克为什么要去买这个比特币，钱太多啊，他买比特币赚的钱比他去年公司一整年特斯拉 卖车子赚的钱还多啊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钱太多啊，就是要炒啊，我讲白一点就是要炒啊，你不炒别人也是要炒。所以昨天大跌，我跟各位讲它是一个很好的机会。你昨天听我在分析的时候，你或许觉得我在安慰你啊，或许觉得我在乱讲，都有可能。但今天呢，事实胜于雄辩啊，你不会觉得我在乱讲，对吧？那今天这个盘应该没什么好解的，继续看多就对了。重点在个股好不好？大股东我讲了，昨天很多人看我节目，我想说各位，这个大股东在买的股票你要特别注意啊。一档叫茂系，一档叫什么？叫威智。啊，威智的部分呢，我再跟各位透露一个消息哦。什么消息？台积电南科厂的钢筋是哪一家做的？找谁供应？这个盖厂房要不要钢筋？要啊，对不对？这个盖一个晶圆厂，各位你想想看要多少的钢筋哦。威智现在哦，如果你有朋友啊或亲戚哦、家人哦等等等在里面上班的哦，你去问一下
目前有没有在加班？哦，这个应该是排三班制哦，轮流日夜不停不停的再怎么样积极赶工，对不对？你可以去问一下，如果你听到的不是跟我讲的一样，哦，那你就不要乱买。好，哦，那如果你打听到，哎，是跟我讲的一模一样，哦，那各位这样股票呢，我说在30块以下都可以做个留意哦，稍微注意一下这档股票，这个要动哦，消消哎，我今天我跟你讲，你或许不相信，突然有一天呢跳空涨停了，或者是冲上去亮灯涨停板了，你就会觉得哎，王老师讲的是对的，后面会不会？我说各位，我们慢慢看，慢慢印证，好不好？有一天或许呢，我会跟你讲捡这个 VCR， 对不对？你慢慢看哦。所以这家公司，我跟各位讲哦，反正这个低价股呢。这基本面也不错，2028的位置呢你可以稍微留意一下。那其他个股方面呢，我讲了你要先认同这个行情，你认同之后呢，你的股票，哦，你才敢买，哦，它在杀的时候你比较不会怕，对不对？这段期间我带给很多各位好的股票，励志有没有？这已经涨到怎么样？涨到分盘交易，哦，什么意思？各位，这个就是标股认证嘛。什么股票会涨到被分盘？就是因为太飙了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被涨到怎么样？涨到这个分盘哦。那我什么时候跟各位讲的？过年之前，这句话有没有印证？是不是年前飙到年后，年后继续飙？好，哦，这档股票我们怎么做都赚钱。好，那这个喷出去之后呢？我请大家注意什么？我请各位要注意这档股票，叫做励志第二，有没有？这个叫安利 KY。我说跟他一样做散热的嘛，当然叫励志第二啊。长这个样子的时候，全中华民国只有王阿呆跟各位讲要买进，对不对？很多人不敢买，我说拉回就是买嘛。后面有没有涨停板？隔天拉涨停，再一根涨停，两根涨停。飙两根涨停之后，昨天创高拉回，我只问各位一句，拉回可不可以买？我在暗示你什么？今天你再看一下安利 KY， 安利 KY 的股价呢，又亮灯涨停。昨天我讲说太恐慌了嘛，昨天那个盘真的太恐慌了，外资大卖200多亿，然后自营商砍了这个80几亿。我昨天我最后还跟各位讲说，自营商每次大卖80几亿的时候，隔天大盘一定大涨。为什么？很多是人性，就是太恐慌的时候，很多自营商其实都是业内，你知道吗？他就包一个柜，然后呢自己在那边下，这个资金都做很大的。啊，这种人呢，如果一堆的一窝蜂的出来的时候呢，我跟各位讲，通常哦，那个都是低点，很多时候都是这个样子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昨天低点杀出来了，很多人不敢买啊，我只问各位说。这个拉回可不可以买？创高拉回可不可以买？今天有没有再攻涨停板？又亮灯涨停板，还会不会继续涨？我说各位，你慢慢看。现在很多股票，我觉得它不会只有一天两天的行情而已，很多个股呢，它会拉出一段，你要特别注意哦。在这个励志跟安利 KY 狂飙之后，我讲了，给你有钱。这叫侯利侯牙，就是何瑞牙嘛，有没有？我暗示那么明白啊。何瑞牙今天的股价表现呢？昨天大盘大跌，它一样是怎么样创高？今天股价呢？很多人认为涨完了，可是它今天股价呢又继续创高，这一段已经涨起来了，有没有？那今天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就是说很多的资金开始涌进到什么解封的概念股，还有面板族群。我们看看面板好不好？2409的友达强不强？哎，这种股票现在变标股，哎，有没有？这种大家都不太敢买的股票，现在变标股，哎，它为什么那么强？3481的群创有没有？这曾经我之前我都讲过哦，这些股票都会涨，好，都会涨。那我没有带会员做啦，但是我讲这种大型的股票，我就直接跟你讲，都无所谓啊，包括台积电、联电也都是一样。对不对？它持续涌进了面板，那还有涌到什么族群？来，各位你来看哦，解封概念股，华航
华航疫情来的时候，这疫情大爆发的时候，我当时我跟各位讲哦，你就是闭着眼睛买的，放着就对了。有闲钱就是闭着眼睛买的，放着。解封之后一定大飙，对不对？当时呢五六块，现在十几块，十三块。好，我不是跟各位讲说这些股票怎么样，而是你要了解到资金现在在涌到这个族群，涌到面板，涌到什么？涌到华，涌到这个解封概念股。那有没有什么股票是面板有关系，跟解封概念也有关系，二合一的题材？我跟各位讲，就是和瑞雅。为什么？第一个，它是触控面板 IC 晶片厂商。现在友达很多的触控产品都要跟他来拿货，友达是他最大的客户。那今天友达股价强不强？今天友达股价已经盘中哦，对吧？触及到涨停板，友达已经喷出去了。为什么友达那么强？现在告诉你，所有面板都缺货。那你往它上游去找，友达里面很多跟触控有关的这个触控晶片要跟谁拿？都是跟和瑞雅来拿，懂我意思吗？都是跟他来拿。所以现在变得说，和瑞雅的触控晶片也全面大缺货，所以资金涌到面板，那我觉得它有面板题材。那它跟解封有什么关系呢？各位，现在国外虽然说疫苗出来了，慢慢开始做解封，但是呢，很多的政府还是不鼓励过度的人与人接触，所以餐饮业者很聪明，餐饮业者现在哦转个弯，哦，想个办法，发明出什么？发明出自动点餐机，你不用在这个柜台前面跟那个服务人员哦面对面这样子哦，哦，请问先生你要吃什么？然后你看一看，然后跟他讲那个口沫那边飞来飞去有没有？那就很容易传染到了啊！如果你传染那个销售人员哦，对吧？啊、他要传染给下一个，啊、不就完蛋了吗？所以很多餐饮业者现在发明什么？发明这个东西叫做自动点餐机。你这我们拉近一点点看这个画面，这个画面哦是麦当劳的自动点餐机。我相信你现在去麦当劳还是肯德基，国内你也看到这个机器哦，国外更多。现在国外几乎都用这个，就是你这边点完之后付完钱。然后呢，他叫号，叫完号之后你就去拿，拿完之后呢就走了，就避免过度接触嘛。所以现在很多的国外餐饮业者都在用这个机器，所以这商机是很大的，这等于是新型的一个餐饮业的点餐形态。国内现在你看到了，你现在你最近去麦当劳有没有看到这个机器？有一些有，有一些还没有，对不对？代表说它未来商机还很大嘛。肯德基现在呢？有些有，有些没有，但是比较大型的一点店全部都有了，未来会更多。这种点餐机哦，不只是麦当劳、肯德基，其他的厂商也都会跟进。所以这个触控你就要点嘛，因为你要点嘛，所以一定要用什么触控晶片嘛。啊，这个触控晶片谁做的？我告诉大家，所有麦当劳的触控晶片就是由和瑞雅来做供应。那最近股价会强，一定有它的道理哦。那现在涨的过程当中，很多人还不会相信，但慢慢慢慢你会发现到，这样股票呢会越来越强，因为你从周月 K 线来看呢，它目前还在一个相对低档区。你等到它真的哇需求大爆发上来的时候呢，对不对？会不会跟敦泰一样？敦泰也是喷出去的嘛。但是你看敦泰的 EPS， 敦泰去年前三季赚 1.64 元，和瑞雅赚多少？和瑞雅是赚 3.3 块，敦泰去年一整年赚 3.94 还3点多少的我忘记了，但是呢和瑞雅前三季哦就已经怎样快追平它了。所以这家公司未来有没有潜力？我现在我跟你讲你或许不会相信，但很多事情我讲过，你慢慢慢慢的会印证到。今天呢它又创新高价了，这我请你买一定有我的原因。就像什么？就像当时我跟各位讲过一档股票哦，我今天来要跟大家来开牌印证哪一档股票。我之前有讲过一档股票，就是说它跟这个晶片有关的，我说它未来东西百分之百会涨价啊。这档股票我讲了它比较慢，有没有？我说你要单股重压，也单股重压，但是我讲了它比较慢，
可它未来呢突然有一段时间会拉很快。还记得这张字卡吗？十二月过年前一月份，我常常秀这张字卡给你看。我说未来它的 IC 产品报价会涨至少叉叉叉趴，有没有？我讲了，突然有一天拉长红涨停板的时候，我来给各位来印证。这个大概我在160左右先跟各位讲，然后呢，它有一段时间拉回来跌破160，我还是跟各位讲，我还是看好，对不对？今天这家股价有没有喷出去？我们先看是哪一档股票，好不好？我已经这么明白了，有个有没有？我已经透露给你看了嘛。我说它不是不涨，这时间还没到，这一到就会发酵啊！你一到发酵，你再来买，你不见得来得及啊。所以我带各位先卡位。我说你讨厌那种换来换去的，你喜欢一档股票可以抱久一点的，赚很多的。我说我们就买它嘛。你看今天股价，我当时我跟各位讲的时候150、160，现在我们拉近一点点，今天涨停板多少钱？192.5，有没有再度印证？是不是又再度印证？所以我跟各位讲过很多事情哦，不是说不会发酵，是说现在产业面它趋势是向上的，它迟早资金会注意到它，所以我要做的是领先市场，带各位去布局一些好的股票，有没有？我不是等今天涨停板我再跟你讲，来不及嘛，你可以事先先掌握到它的相关的题材。今天涨停板，各位 192.5 强不强？棒不棒？还有很多股票会继续涨，你要特别注意。我跟各位讲过的东西有没有？我告诉大家，我不敢跟你讲100%完全印证，但胜率高不高你们自己回头看，没有100%的。就算我现在胜率那么高，我也跟各位讲我没有100%，但是你被我咬住的股票，真的发酵的标的，我们就是有办法赚一大段嘛。你还记得这张股票吗？创意，有没有？我从12月跟各位讲要特别注意这张股票，这个接下来会很棒很旺。然后呢，这个开春之后我还跟各位讲超越安国，安国已经飙成这个样子了，对不对？安国已经飙成这个样子了，是四五根涨停板了。那接下来要做什么？我不是在带各位去追安国吧，我要带各位去掌握到接下来会飙涨的股票，所以我带你买的创意，有没有？创意呢今天有没有大获全胜？来，各位你来看，见没新高价？今天又是新高价，从12月 到现在送各位两次，有没有？送各位两次涨了多少？涨了184块钱价差，再创波段新高。但这个对我来讲都已经是过去式的，各位不用羡慕，好不好？我们继续往下做，找到接下来会跟他一样的股票，会飙涨的标的，会跟励志一样，会跟安利一样，会跟和瑞雅一样，会喷出去的标的。接下来是哪一档？我告诉各位，即将迈入这个三月份哦。明天的节目我不会送大家股票，所以我今天我要提早送各位三月冲天报。我先讲好，明天的节目哦，我今天已经录好了。哦，明天我有个很重要的会议，这攸关到整个第二季的操作，所以我一定要参加。所以明天的节目我已经录好了，但明天的节目里面，我可以先跟各位预告，我不会送你任何一档股票，但是我准备了一份礼物要送给大家，敬请期待，好不好？今天的节目我要送各位这张股票，叫做三月冲天炮，这是二月最后一档送给大家的标的，好好把握。在安利喷出涨停，和瑞雅创高，创意大获全胜之后，三月份会开始一路喷出的股票我已经准备好了，就是它。今天你只要把电话拨通，各位，你要这种很快，然后又有大波段的标的，我讲了就是它，我们来买它，三月份的冲天炮，不够冲你来找我，好不好？把电话拨通，接下来会很标的股票在这里，这个已经涨停板了，这个又创新高了，你不见得敢追，
就算未来呢它会继续飙，你明天也不见得敢买，对吧？这个呢今天创高之后又拉回来，你看这个线型你也不见得敢追。我请大家特别留意这档股票，三月份会有一档很飙很飙的股票。那我先说好，这档股票这个位阶基期你不要去管它，你不要去管它，这个里面的筹码会很可怕。有一档股票叫做什么？耀登。耀登呢从短短的时间里面呢78块飙到400多块，接下来最有实力去挑战耀登的是哪家公司？我跟各位讲，就是三月份充电宝。但我先说好，这家公司你要买的时候啊，这个你不要看它的位阶，你相信王老师就对了。它未来我告诉各位会跟这档股票一样变成妖股，能够成为妖股的个股哦不多。但是呢接下来有一档股票会跟耀登一样，因为它股本也很小，会飙一大段。很多人是在这个地方的时候才开始买耀登。那我跟各位讲，现阶段它应该是在这个附近而已。这里我不太可能带你买哦，那个每天成交量一两百张的，对吧？你买进去也会被主力修理，我不太可能带你买。但是呢，这里机会来了，你要好把握住哦，在这个地方的。等你买完之后呢，它随时接下来呢会拉出这样一大段，这一涨停哦，可能就是五六根涨停，甚至七八根涨停起跳，你不要觉得不可能哦。这家公司为什么会拉？接下来有一档股票会跟它一样，继安利涨停、和瑞雅、创意大获全胜之后，我跟各位讲，这一家公司更飙、更厉害，它叫做三月份的充电宝。直接把电话拨通，标的我已经准备好了，今天我要送各位这档股票，三月份的充电宝。三月份接下来会开始狂飙喷出的就是这档股票。明天是二月份交易日的最后一天，你要买的就是明天，好不好？明天我跟各位讲，不要管它价格在哪里，全力买进。三月份你就看它，它会拉出一大段非常非常可怕的涨势。我跟你讲哦，涨停都不要卖，再涨停也不要卖，因为你要想到的是有一家公司叫做耀登，接下来它会跟耀登一样很快的股票，直接来交给我，好不好？三月冲天报接下来会狂飙的标的就是这一档，把电话拨通，这一档三月冲天报直接送给各位。迈向新时代，888惊喜价，大步向前走，让您金牛年一路旺到底。惊喜专线02-8511-3366，02-8511-3366，鼎业投顾。投资这条路是孤独的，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。静心思考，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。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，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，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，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。鼎业投顾全心照顾，02-8511-3366。您避开投资陷阱，制胜关键。鼎业专业操盘团队为您掌握。鼎业投顾02-8511-3366。
看全球财经台，除了家中有线电视之外，您还可以这么做。网路影音平台 YouTube， 能上网就能看，而且免费。改变收视习惯，就从全球财经台开始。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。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应亮华尔街，欢迎再回到节目现场，各位好把握。接下来这档股票会很可怕，它会跟这档股票一样，涨到关紧闭又被关紧闭。这档股票我讲了，不要去管它的位阶，全力买进，后面有你意想不到的大力多。这个为什么会涨？这有人在锁码嘛？啊，接下来他要锁码的标的是哪一档？就是这家公司，好好把握。安利又涨停了，和瑞雅创新高，创意大获全胜之后，接下来就是全力强攻这档股票，三月份的冲天炮，把电话拨通，接下来会很飙很飙的股票，我要送给大家，好好把握。明天跟着我一起进场布局这一档三月份的冲天炮，送给各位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